大暴雨就快来啊！还是这家哦，行，哦，你俩你懂啊，对吧？那哪家的你靠，来吧，那哪？当鼻涕吧。遇到事情不要慌，拍个朋友圈。这喷根憋气了，喷根水憋气了。挪，俺自个等啦，摩托车了，吃的那个嘛，怎么二个就偷了吃的啊？挪两个呢？哦，好挪啦？尽量停的，每辆停的。哎，那这不偷了的挪，咋啦？哦。那个云啊，那个给的是我给人吃的。老板压力多大哦！出去凉快了，来转过来。我的那个天嘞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凶噻，隔壁媳妇的姑呀，臭小三。一针。
杭州湾北连接线应博方向高速上已经成海了。这怎么过得去啊？我真的是疯掉了，我是不敢开。哎呦，好凉快哟，好大的。做梦都想不到，来时候好好的，回不去了。我太难了。好大水啊！撞过了，那里已经冲空过了，那些门市全部都遭冲烂过了那。机缘吃嘞！救援！看这水，我是他妈的回搞下，你看那屋里流的，你说这水火无情了，我操他妈！老得回去。从1镇转到5镇，5镇又转相反，转运劲儿的搞7吧，从那儿回去我1真大的水。就摩托车冲不过去，就摩托车太冲回去了。外头头来是这了，都哒个都。哦，吹牛了嘞，外冲回西南不吹呢。哦，两塔2。搞死了，外边的。在外边的。车，哎呦！
月才吃的。你看这边3天不雨，没雨多去2手皮没皮耽误，最大的都是1点就用过了，拿到跟俺的长长口。哦，好。财过过来装没？那造出来。这俺多财过过来，俺给我整啊，拿到的长长口也出来了，还出来了。嘎财过来整个。哎，不好的嘞，财过整个财过整个财过。哦，浙江神居当头是嘞，浙江神居，啊，财过了，这队长队买出来的。啊，财过，哎呦。哇，干了喏，把路正常干了喏，我不对的喏，不对的，肉出户当归的嘞，出户进归的嘞。啊，这个这个，要不好了。